特斯拉提车后，大家先别着急上牌。像 Model Y 和 Model Y 6座的车型，原车后面都是没有卡扣固定的，上牌后边缘会有很大的缝隙，开车时就会有异响。可以提前准备上一套牌照框，它可以把整个牌照包裹在里面，安装后会更加的贴合美观。像特斯拉商城也有卖牌照框，一对的价格是129，价格略微有点小贵啊。我2台车都在用的是这款特斯拉专用的悬浮式牌照框，价格不贵，但是质量很扎实。安装后还能充当一个小保险杠的作用，发生点小磕碰，前面顶到了也不会伤到车漆。安装也非常简单，把牌照框插到边缘的卡扣里面，然后再对准原车的螺丝孔，把螺丝拧进去，最后再扣紧防盗扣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是严丝合缝的，而且看着也更加的高级有质感啊。那准备提车的车友，左下角可以安排上啦。